小兔子的冷静学习。有一天，小兔子和小狐狸在森林里玩捉迷藏。正当小兔子躲藏时，小狐狸一个不小心踩到了小兔子的尾巴。小兔子惊叫地说：“哎呀，你踩到我的尾巴了！”痛得跳了起来，转过身来瞪着小狐狸。小狐狸立刻道歉地说：“对不起，小兔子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”然而，小兔子还是气得直跺脚，脸红得像个小番茄地说：“怎么会这么不小心呢？你要是踩坏了我的尾巴，我怎么继续玩呢？”小兔子揉着痛痛的尾巴，心里涌起了一股怒气，它气得直跺脚，声音也越来越大地说：“小狐狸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我的尾巴好痛啊！”小狐狸被小兔子的声音吓了一跳，低声说：“对不起，小兔子，我不是故意的。”小兔子仍然气不过，嘟着嘴巴说：“不小心也不能这样啊！你让我的尾巴好痛。”小狐狸站在那里，有些无助，只是轻声解释说：“我真的很抱歉，我只是专心在玩捉迷藏，没有注意到你的尾巴。”小兔子的怒气越来越大，它忍不住大声地说：“你根本不在乎我是不是会受伤，你只顾着自己玩。”这时，小狐狸眼眶红了，低下头，轻声说：“不是的，小兔子，我真的很在乎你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没有注意到。”小兔子气得不想说话，它坐在地上，将尾巴紧紧抱在怀里，撅着嘴巴说：“哼，我才不相信你呢。”小狐狸走近了一步，但看到小兔子生气的表情，又停下自己的脚步，不敢再靠近。这时，其他小动物也围了过来。小鸟小声地对小松鼠说：“小兔子看起来好生气呀，我们不敢靠近它了。”小松鼠点点头说：“对呀，它生气的样子，我们都不知道怎么和它玩了。”小兔子听到这些话，心里有些委屈，它心里这么想：我只是生气，小狐狸踩到了我的尾巴，难道不应该生气吗？但看到大家都站得远远的，它又觉得有些孤单，心里渐渐感到不舒服。后来小兔子的妈妈走了过来，轻轻地摸了摸它的头，温柔地说：“小兔子，试试深呼吸，吸一口气，然后慢慢地吐了出来，这样你会感觉舒服些。”小兔子听了妈妈的话，照着做了几次深呼吸。每次吸气，它都感觉心里的怒气慢慢减少。妈妈轻声指导着说：“再试一次，吸气，吐气。”小兔子慢慢放松了，开始感觉心情变好了。小兔子的妈妈坐下来，轻声问说：“你知道为什么你刚才那么生气吗？”小兔子低着头，嘟着嘴说：“因为小狐狸踩到了我的尾巴，我很痛，也很不开心。”妈妈点点头说：“是啊，生气是正常的情绪，但我们也能用更好的方式表达，对不对？”小兔子抬头看着妈妈说：“那我应该怎么做呢？”妈妈微笑着说：“当我们生气时，可以试着用平静的语气告诉对方我们的感受，这样既能让对方明白，也能让自己感觉更好。”于是小兔子深吸一口气，走到小狐狸面前说：“小狐狸，对不起，我刚才有点生气，因为你踩到了我的尾巴。”小狐狸感激地点点头说：“没有关系，小兔子，我以后会更小心的，真的很对不起。”小兔子微笑着，心里的怒气已经消失了。它问小狐狸说：“那我们还是好朋友吗？”小狐狸笑着说：“当然是好朋友啊，我们还是一起玩吧。”于是他们握了握手，决定重新开始他们的游戏。小兔子和小狐狸的友谊恢复如初，他们再次开始玩捉迷藏了。
其他的小动物看到它们和好，也高兴地笑了起来。小松鼠跑过来说：太好了，你们和好了，我们也可以一起玩了。小鸟也飞过来说：是啊，我们可以一起唱歌，让整个森林充满快乐的声音。后来大家开心地继续玩，从这次以后，大家都更小心了，并且学会了如何用更好的方式来表达自己的感受，这样大家都能快乐地一起玩耍。于是森林里又再次充满了快乐与欢笑。